不过我们持续关注的是台北市哦，最近呢环保署也不断的呼吁要减少释放烟火，但是呢台北市长柯文哲跟中央显然是不同调的，他支持减量，但是呢也不要消灭烟火。但是今年的大稻埕烟火会不会释放烟火呢？柯文哲的立场还是希望继续，只是预算呢，议员已经砍了400万元。议员质疑，明明去年同样的钱能够放烟火，那今年为什么月预算要增加？难道是要帮柯文哲来拼选举吗？绚丽烟火在天空绽放，每一年都点亮大稻埕码头。去年长达600秒，让情侣们一次看个过瘾。但今年随着空污议题浮上台面，北市府不打算办了吗？当然我们是减量的，但是并不会用那种一下就把它消灭掉的态度了。政治是落实在人民每一天的生活嘛，所以要解决的是每一天的空污问题，而不是某一天的空污问题嘛。支持减量继续放，北市府今年续编大稻埕烟火节预算，但柯市长却抱怨钱被议员删掉。我们是有变预算的，那个预算是被议员删掉的嘛，所以我不晓得是哪个议员删掉，我去查查看。原来是这回大稻埕烟火节预算多出400万，明明去年的560万就已经涵盖烟火费用，今年却提高到960万。议员质疑说要减量，但费用却变贵，难道是变相帮柯市长选举增编活动预算吗？我们并不是觉得说完全不能办。但是不要因为说是柯 P 因应选举变成他的辅选活动，所以我们的预算都有做了一些调整。为了释放烟火，态度立场跟环保署已经不同调，现在又因为预算问题引发议员反弹，大稻埕烟火要不要继续，也成为柯市府的头痛议题。记者梁金发、吴轩台北采访报道。